减肥。我身高1米64，体重70公斤，衣服越来越小，裤子越来越紧。我知道我胖了，可是减肥很难。我减过几次都失败了，一天只吃一点点，我真的受不了。该你了。减肥。我身高1米64，体重70公斤。衣服越来越小，裤子越来越紧，我知道我胖了，可是减肥很难。我减过几次都失败了，一天只吃一点点，我真的受不了。他多高？他多重？他减过肥吗？你减过肥吗？留言告诉我哦。减肥。我身高1米64，体重70公斤，衣服越来越小，裤子越来越紧。我知道我胖了，可是减肥很难。我减过几次都失败了，一天只吃一点点，我真的受不了。该你了。减肥。我身高1米64，体重70公斤。衣服越来越小，裤子越来越紧。我知道我胖了，可是减肥很难。我减过几次都失败了，一天只吃一点点，我真的受不了。减肥。我身高1米64，体重70公斤，衣服越来越小，裤子越来越紧。我知道我胖了，可是减肥很难。我减过几次都失败了，一天只吃一点点，我真的受不了。
该你了。